等一下，我有话要说。说吧，有何遗言？我隐瞒病情，是担心引起恐慌，造成混乱。荒谬！皇宫安危，宫廷法度，岂是儿戏？吴大人，此女巧言令色，挑唆人心，应立即分化。冯大人所言极是，必须严惩。吴院判，冯院判，苏叶豆已结痂，已有痊愈之效，为何还要移宫规火烧焚化？我等习医之人，本当悬壶济世，难道在这皇宫之中，人命竟然不及一纸宫规吗？吴大人，您身为医者，当真能弃人命不顾，违背自己的良心吗？容泽兰，休得诡辩！宫规森严，岂是你能智慧的？自古以来，只要发现瘟疫，就立刻火烧深埋，防止瘟疫蔓延。如若我放了你，导致痘疫扩散，谁担得起这灭顶之灾？列位皆是幸运中，你们当真认为这草菅人命的规矩合理吗？痘疫虽恶，但只要精心调治也可治愈。为什么不尝试着治一下？一个染病烧一个，10个染病烧10个，那100个、1000个呢？全都烧死吗？眼睁睁地看着病人被烧死，也不尝试着救一下。大家对得起身上这身医官服吗？皇上，凌霄觉得荣医师说的对，身为医官，我们应该努力救治。这瘟疫虽然可怕，但我们不应一味只是逃避，一烧了之。如若救治成功，积攒了宝贵的救治经验，也是利国利民、造福百姓的善举啊！凌霄恳请皇上给荣医师一次救治的机会，凌霄会亲自看着他们，确保他们不出隔离的房间一步。如果救治失败，凌霄定会亲自把他们付之一炬，确保众人安危。就是啊，闭嘴！宫规不可违，点火！住手！荣泽兰，这才几日，你怎么又闹出事来？你可知质疑宫规是何罪名？回皇上，奴婢知晓，但奴婢所言也是为皇上的江山社稷着想。哦，皇上爱民如子，以仁德责备苍生，岂忍见无辜者横死？长此以往，百姓将如何议论？百姓定会唾骂太医院众人见死不救，叹皇室视人命如草芥，更会议论连皇上身边治病救人的医者都要被烧死，这天下还有何处是安身之所？皇上，他这是危言耸听啊！皇上明鉴，边关浴血的将士，乡野耕作的农夫，若听闻皇上弃医者于火海，岂敢再托生死于朝廷？孙先生千金方有语，人命至重。皇上以仁政治天下，若开此先例，100年后史书将会如何书写？统会说皇上为保宫闱安民，不惜自毁仁德之名。大胆！皇上，他这是要挟您呐！奴婢万死不敢要挟皇上，奴婢只是忧心，此事若传扬出去，朝堂之上的御史言官、天下学子的口诛笔伐，定会让皇上的圣明蒙上尘埃。哼，倒是个伶牙俐齿。宫规虽严，亦是为社稷安危，朕岂会以众人命换一人活？如此说来，皇上以为弃医保众乃天经地义。社稷如巨舟，行于惊涛，必须重负。朕若因一人之命，陷万千臣民于疫病水火，才是有负天下苍生。一介医师，安知治国权衡？皇上以州御国，却不知州之根基在于万民。若保州而弃子民，他日民心尽失，纵有千军之力，亦难渡沧海。大医精诚，医者守人心，皇上守天下，难道不该比医者更惜人命吗？你确定你能治好这痘疫？奴婢确定。
皇上，万不可轻信，荣泽兰并非医官，就算是医官，也无十足把握。他只是一介医士，他没有治病救人的资格，更没有治病救人的经验。不过是为了保命信口开河呀，皇上！皇上，奴婢恳请携苏叶于厢房内隔离治疗。若10日内，奴婢未治愈这窦翳，奴婢愿以死谢罪，绝无怨言。若10日之后，奴婢治愈了这窦翳，则天下就多了一副治病救人的良方，而皇上人心广济的美名也将能传遍天下，万民颂德。皇上，此乃两全之策啊！皇上，奴婢愿以身试药，要是能为百姓做些贡献，奴婢死而无憾。好，那朕便给你10日。谢皇上隆恩。荣泽兰，你不是一个突发奇想的人，为什么会问弃医保重的问题？可是遇到什么事了？苏叶患了窦翳，宫规规定，凡发现患疫病者，立刻火烧深埋。我不打算上报，宋大人会告发我吗？你可有把握治好他？有，但我怀疑此事是有人故意设计，目的是为了除掉我。所以你是故意引我发现这件事的？是。宋大人既已知晓此事，那我们便是一条船上的人了。你想让我如何做？我有一计，虽危险，却能置之死地而后生。我需要宋大人在我得窦翳被人发现之时，将皇上请到太医院来。此事很难，所以我才会拉宋大人入局。我相信大人你一定可以。此外，我还想请大人帮我3件事。其一，想请大人帮我确认同寝室的周宁与孙玉是否被感染。其二，我需要治疗窦翳的药。其三，还请大人想办法，千万不要让任何人靠近我与苏叶隔离的厢房。我怎么每次都会被你算计啊？泽兰，快把药喝了。来，你还好吗？没事，苏叶，我们定能闯过这一关的。泽兰，今日听了你跟皇上说的那些话，我好崇拜你啊！我也想像你一样勇敢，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一切。苏叶，如果我撑不住了，你要记得，要按照我教你的方子配药，继续自己喝。记住，以后一定要为自己活，要为这身医术活。如果可以的话，还要为千千万万没有机会像男子一样出人头地的女子活。泽兰，我懂了，我要做那飞过宫墙的鸟，谁也别再想把我关回笼子里。10日期限已到，荣泽兰，你一定要平安无事。
不信不重要，我宋凌霄只知道，抗旨者死。宋泽兰，你当真败了吗？看来我们医者仁心的荣医师治好了别人，自己却又要让冯大人失望了。二等医师荣泽兰不负众望，治好窦翼，并研发新药，从此窦翼可防。好。皇上驾到！参见皇上，多免了。朕听闻荣泽兰已经病愈，还研制出了治疗窦翼的方子。回皇上，确实如此。臣已为二人诊脉，皆已痊愈。好，荣泽兰，荣泽兰阻止疫病蔓延，研制窦翼破解之法有功。朕今日便破例记你为一等医师。奴婢叩谢皇上隆恩。起来吧。恭送皇上。阿娘，兰儿终于成了一等医师，以后兰儿可以随便进出脉案室查看脉案了。兰儿一定要找到你被冤枉的证据，替你平冤昭雪。恭喜！泽兰多谢宋大人救命之恩。哎，不用谢，不如以身相许啊。我开玩笑的。泽兰，今晚我们吃什么呀？要不我们去吃些好吃的去？哟，这不是苏医师吗？如今学会摇尾巴了，可真是条好狗。既然这么爱跟在人后面伺候，那就把我们的衣服都洗了。你没有手啊？自己不会洗吗？苏叶，你怎么敢？你凭什么打我？我打你还需要理由吗？孙医师这是要以下犯上吗？我乃皇上亲封的一等医师，你这一巴掌落下来，按公规该杖责20贬去吉安府。助纣为虐者一并论处。二位可是也想去吉安所听一听棺材里摇指甲的声音？容医师息怒，容医师息怒。若下次再让我看到你们欺负徒女，我定让你们知道这一等医师的印信可不是摆设。是，比赛也不敢了。滚！走走走。泽兰，我终于敢和别人说不了，谢谢你。
阿娘，兰儿从荣家到太医院，走了整整10年，而今，兰儿终于可以看到，您当年在宫中经历的真相，究竟是什么样的事？是什么人陷害了你？这个人不管是谁，兰儿都不会放过他。兰儿要让他后悔来到这个世上，要让他血债血偿。太后于生辰宴突发哮喘，并伴有畏寒之症。荣六氏茯苓私自诊断，太后急症为寒哮。荣六氏以白芥子、盐胡索、细辛、干碎药粉和姜汁于丝帕，供太后嗅之。在太后病症稍有缓解之时，当值冯医官赶到，认为妇人之间难登大雅之堂。自古以来，医道皆为男子所掌，女子插手不过添乱罢了。最终，荣六氏茯苓因耽误太后病症，罚杖责80，赶出后宫，以儆效尤。母亲的诊治与用药明明无误，只因身为女子，打破了所谓女子不能行医的规矩，就被无端猜疑治罪。这世道何其荒谬！原来荣医师所图是10年前的卖案啊！你别误会啊，我也是来拿东西的，并非有意窥探。既如此，大人请便。荣医师，既然已经得偿所愿，为何看着还是不开心啊？我母亲于危难之时，挺身而出救治他人，却因女子无才，便是得的迂腐规矩，被诬告为庸医，送至刑部杖责而死。宋大人身为7尺男儿，享受这世间诸多尊荣，你可知道这世间对女子有多么不公？这世道对女子的偏见由来已久，千年礼教积重难返，不是一朝一夕可破的。难破又如何？既然如此，我便要自己闯出一条路来。我定要让天下人都知道，女子习医不输男子。我一定要为母亲昭雪，打破这世间女子不得从医的烂规矩。我荣泽兰今日立誓，从今往后拼死一搏，打破常规，定要凭自己的本事，成为大梁国的第1个女性医官，登上杏林顶峰，掌握话语权，届时于朝堂之上，为母翻案昭雪。荣医师，不管你做了什么决定，我宋凌霄都会站在你这边。
爷出事了。苏叶，苏叶，苏叶，畜生！谁让你们下死手的？苏叶，苏叶，错了，我不是故意弄脏宁贵妃的衣裙，是有人故意绊我的。我说了，可是贵妃不信。我好不容易才学会说不，我还想像你一样，可是不接。苏叶，苏叶，苏叶，苏叶。没有保护好你。泽拉，我也想像你一样勇敢，去争取自己想要的一切。我要做那飞过宫墙的鸟，谁也别再想把我关回笼子里。苏叶的命不会就这么算了。是我没有保护好你。泽兰，柔妃急召，太后奉体前案，速随我去出斩。终于有机会见到太后了。是。滚！哀家说过别靠近哀家，听不懂吗？微臣参见太后。哎呀，这是哪个部长演的？又惹太后不高兴。臣妾给太后请安。站住！别过来！这是臣妾特意寻来的百年人参，最是滋补身子。有心了。没什么事，你们都退下吧。哀家没病。太后，就让吴院判给您看看吧，别气坏了身子。好了好了，哀家自己的身子自己清楚，没什么事，都下去吧。太后，奴婢听闻皇上极为孝顺，您如今身子不适，若是讳疾忌医导致病情加重，皇上定然忧心不已。奴婢斗胆，恳请太后让吴院判为您诊脉。这小医室，哀家之前怎么没见过？回太后，之前的医师调走了，这是刚来臣身边的荣医师，也是终老的徒弟。你是柳福陵的女儿，当年你母亲就不安好心，如今你也想来害哀家。太后明鉴，奴婢自小研习医术，立志治病救人，绝无害人之心。太后，既然您不喜他，那便逐出宫去，省得您生气。好，就依柔妃所言。太后娘娘，当年奴婢母亲与您之事，定是有什么误会。住口！竟敢违抗太后旨意！奴婢恳请太后给奴婢一个机会。来人，还不赶快拉下去！太后，太后娘娘，奴婢请太后给奴婢一个机会。我得想办法留在宫中，若是被赶走，还怎么可能为母亲翻案？这不是荣大一事吗？本以为你是飞上了枝头，没想到是要被赶出宫去了呀！真是笑话。
哎，荣医师，听说你母亲是罪妇，你进宫该不会也是想学你母亲一般谋害后宫里的贵人吧？我母亲清清白白，从未谋害过任何人。你们要再敢多说一句她的坏话，小心我撕烂你们的嘴！别忘了，我一日未走，便还是一等一士。孙医师和周医师，你们是忘了我上次的教训了吗？荣泽兰，你少吓唬我们了！你都要被赶出宫去了，还耍什么一等一士的威风啊？你母亲若是清白的，怎会因此被杖责赶出宫？真是有其母必有其女！我看你是又想死了！不好了，不好了，出大事了！怎么了？出什么事了？太后病重，皇上下旨，太医院救治不力，要全部押去太后寝宫接受处罚。一群废物！太后沉疴数月，如今越发严重。现如今你们一个个连病症都查不出来，这药你们有何用？回皇上，太后原本慈祥温和，如今脾气暴躁。刚才臣欲给太后诊脉，这不又被打了出来。微臣无能，一直未能给太后诊脉治疗，请皇上赐罪。冯大人和吴大人轮番上阵，都被太后赶了出来，我们实在是无计可施啊！若今日还不能查出病症，这一定治你们的罪。当时太后寝殿内，除了熏香，一直有一股若有似无的异味。且太后性情大变，又不许旁人近身，难道太后的病史？皇上，奴婢荣泽兰或许可以诊断太后是何病症。还有办法？荣泽兰，真的行吗？此话当真？回皇上，荣泽兰她是忧心太后病情，她只是一等一士，还不能担此大任。荣泽兰，小心你小命！给我闭嘴！皇上，奴婢眼下已经有了一些推测，如需准确判断，还需近身为太后诊断，方能确定。荣泽兰，倘若你诊断不出太后的病症，你可知后果？奴婢知道。皇上，太医们以君臣之礼给太后问诊，太后碍于身份难以松口。荣医师身为女子，心思活络，臣以为不如让她一试。荣泽兰，如若今日你查出太后的病症，重重有赏；倘若查不出，太医院涉事医者全体治罪。这怎么行啊？怎么能把身家性命交于一个医师之手？太医院没人了吗？一个女子竟然要登堂作诊了，这成何体统啊！各位医官们，如果不服，可以站出来进太后寝殿试上一试。荣医师此时挺身而出，并不是为了抢你们的风头，在本官看来，他是在救你们的命。就这么定了，荣泽兰，你进殿去吧。谢皇上，奴婢一定会尽力一试。你怎么还在宫中？谁让你进来的？滚出去！太后息怒，奴婢一心为太后治病，求太后给奴婢一个机会。哀家不需要，出去！奴婢想给太后讲一个故事，若太后听完仍旧不愿，奴婢立刻离开。谁要听你的故事？奴婢曾听闻，江南有一富贾之家，家主之母染疾，却讳疾忌医。家主仁孝，整日忧心于母亲病情，无心理事。短短数月，和府上下乱作一团，账房错漏百出，奴仆各怀心思，家中佃户也遭牵连，终日食不果腹。一个小家尚且如此，
更何况一个国家呢？太后，您若凤体康健，皇上安，则天下安；您若凤体抱恙，皇上寝食难安，则波及的将会是朝堂上下和天下黎民。天下黎民皆为儿女，您作为这个大家庭的母后，不为自己，也该为您的儿女们着想。奴婢荣泽兰恳请太后接受奴婢的诊断治疗。请嬷嬷近前，奴婢有话想告诉太后。都退下吧。是。他要是治不好，那我们不是都死定了？可不是吗？你起来吧。谢太后。奴婢斗胆请问太后，您近来可有咳嗽、喷嚏，或闻流水之声时难控搜尿，甚至时有阴中脱物之状，且偶感排尿艰涩？放肆！你怎敢窥探哀家的隐私？太后息怒，奴婢有此疑问，皆因奴婢猜测太后所患病症为阴庭，此病非太后独有之隐疾，妇人10之8九皆有此病。此病多因生育子嗣后身体未能得到妥善调养所致。太后您身份尊贵，医应用度都是最好的，但您一生操劳社稷，忽略了身体的维护，所以才会患上此病。你所言当真？自然当真，此乃妇人常见之病症。哀家要强威仪了一辈子，如今却被这搜逆失禁困扰，实在难堪，这才不愿让他人知晓。太后您放心，只要细心调养，积极治疗，是完全可以康复的。只是奴婢还需近身为您诊脉，方可确定您患的是否是阴挺之症。你上前来吧。太后，您所患之病确为阴挺，病症根源已明，待奴婢将详细诊断告知吴院判，吴院判定能将您的病治好。奴婢先行告退。且慢，此病虽为妇人常见之症，但男女有别，如此隐私之事，哀家实在难以接受男医官的问询和治疗。太后，奴婢只是随诊医事，本不该多言。但奴婢实不忍太后受此煎熬。奴婢有一提议，不知太后可否接受？什么提议？你快说来听听。太后之症重在温补，可用艾灸温通包宫，配合五禽戏调和气血，再辅以阿胶、当归羹进行食养，或可医治。如若太后愿意信任奴婢，奴婢愿为太后一试。哀家听闻，你曾治好了公主的一时之症，也曾化解宫中的斗疫之危。你当真这次有把握？奴婢会尽力一试。那哀家便信你这一次。皇上，哀家已决定，往后哀家治病调理之事，就全权交由荣泽兰负责。
母后，此话当真？太后三思啊！您是千金之躯，岂可交与一个医士？使不得呀！还请太后容臣等为您把脉医治。哀家的病症，轮不到你们智慧。皇上，太后，荣泽兰不过是知晓一些浅薄医理的医士，怎能为太后调理病症呢？万万不可，万万不可呀！皇上，此事确有不妥。如若必须荣泽兰治疗，臣愿一同从旁协助。都给哀家闭嘴！哀家心意已决，往后只要荣泽兰。荣泽兰，太后交由你调理，若有好歹，你当如何呀？荣泽兰，太后是朕的母后，对朕无比重要。若太后经你调理有任何闪失，你要知道，你荣家满门抄斩都不足为过。若你治好了太后，你要什么，朕都重重有赏。奴婢愿立生死状，只求皇上、太后恩准。如若奴婢调理好太后，就允奴婢留在太医院。准了。谢皇上。见过柔妃娘娘。听闻荣医师对医药颇有研究，本宫就想找荣医师特意制作一款安神香。此乃西域进贡的冰髓香料，皇上御赐的。荣医师挑选合适的药材，就用它为本宫制成安神香了。启禀娘娘，奴婢虽为一等医师，却只有随诊资格，并无制药权，制药由医官们操办。还请娘娘另寻良医。放肆！荣泽兰，本宫好意相托，你却推三阻四，莫不是记恨本宫先前赶你离宫？奴婢不敢。医师擅自制药有违宫规，定会被驱逐出宫，还请娘娘体恤。若无其他事，奴婢便先行告退了。站住！荣泽兰，本宫是在命令你若是拒绝，那便是以下犯上，本宫照样可以将你逐出宫去。既然如此，那奴婢便试一试。此事还请娘娘为我保密。你这宫女手如此不稳，损毁御赐冰髓香料，该当何罪？奴婢该死，求娘娘饶命！既然娘娘有公事要处置，那奴婢先行告退了。哎，泽兰。吴大人，这几日太后病情可有好转？回大人，太后已经有明显好转，再按照现在的方子继续调理一段时间，想必很快就能康复。啊，如此便好。这几日你辛苦了。这是奴婢应尽之事。太后越来越赏识荣泽兰，如果荣泽兰把冯音散布疫病的事捅上去，那冯家可就完了。除掉了苏叶，下一个就是你。知道这件事的人都得死。太后娘娘，后日宫宴，这是上宫局送来的首饰。您瞧瞧，丫头，你过来，帮哀家看看，宫宴，哀家戴什么合适？这么多首饰，看得人眼花。太后那身月白云锦裙，与这只金身步摇最为相宜。这蝴蝶流苏
趁着您更显贵气。年轻就是眼尖，就他了。这段时日辛苦你了，哀家夜里总算能睡个囫囵觉了。把那只翠羽簪子拿来，给丫头戴上试试。太后使不得，奴婢做的都是分内之事。再推辞，哀家就要恼了。谢太后。你这么聪明，入宫怕不是只为了行医吧？奴婢不敢欺瞒太后，奴婢确有私心。奴婢想查明当年母亲谋害太后事情的真相，但奴婢绝无危害太后之意。傻丫头，你这段时日对哀家尽心尽力，哀家看在眼里，记在心里。你是个好孩子。这几日啊，哀家也时常回想10年前你母亲给哀家治病那事，回想起来，确实有很多不合理的地方。太后娘娘，奴婢母亲一生积德行善，绝无可能谋害您。奴婢查过当年的脉案，母亲诊治之法皆为医书上的正统良方，绝无半分差池。太后娘娘，您当年昏迷不醒，此事一定另有蹊跷。当年之事确实疑点重重，若有人胆敢在皇宫设局害你母亲，定然是你母亲窥探到了他人的私密，就连哀家也被牵扯其中，其中的盘根错节，怕是牵连甚远。你若想好好在皇宫中活下去，就莫要再提此事，明白吗？此事如履薄冰，可身为女儿，如若不能为母亲洗刷冤屈，余生将寝食难安。太后，奴婢一定不会莽撞行事，请太后娘娘放心。罢了，记住，人活着才有希望。把那只金钗拿来给哀家戴上。是。瞧瞧，年轻就是手巧。听说太后宫里传出来的趣事儿，什么趣事儿？我听说太后老糊涂了，现在还不如3岁孩童呢。听说太后整日尿裤子呢，如今尿都憋不住了。真的假的？要是真的，可真让人笑掉大牙了。你们狗奴才，竟然敢妄议哀家！太后娘娘，太后，快来人呐！太后娘娘晕倒了。母后，母后，母后，你醒醒啊！母后，母后，到底是怎么了？太后为何会晕倒？皇上，不知荣医师用了什么治疗法子，太后在御花园走着走着，突然被口吐鲜血晕厥过去，怎么叫都叫不醒。荣子兰，你太令朕失望了！来人，荣子兰给朕拖出去！明日午时3刻，斩首示众。皇上，不是这样的。住嘴！事到如今还敢狡辩！皇上，荣医师向来尽心尽力，此事必有隐情，求皇上给他一个机会，让他把实情说清楚。住嘴！谁在求情？一并处置！拖出去！皇上，
皇上明鉴！皇上！皇上！皇上！容医师，宋大人，太后醒了吗？没有，非但如此，当时在场的2名宫女事后都异常坠湖而死。后宫流言四起，都在传太后性情异常，是因为年老体衰，连最基本的生理之事都无法自控。谣言甚是难听，说什么老废物，连尿都憋不住，丢尽皇家颜面之类的。这等谣言如此不堪，背后必定是有人在精心策划。我觉得幕后之人可能是想通过刺激太后，让太后病倒，来嫁祸给我，把我赶出太医院。如果真是这样的话，我一定不能让他们的奸计得逞。当务之急是要让太后赶紧清醒过来。吴大人各种办法都试过了，没用。宋大人，我会千金定魄针，此针法对气绝之症有奇效，或许我可以救太后。千金定魄针，那不是你们荣家传男不传女的秘技吗？你到底是男还是女啊？都什么时候了，你能不能正经点？宋大人，我需要你帮我争取给太后施针的机会。好，我去皇上那陈情，争取让你施针。行刑前，我必定救你出去。多谢宋大人。不必言谢。如果你实在要谢的话，我觉得你可以。救命之恩，当谢。皇上，臣医术不精，未能唤醒太后，臣罪该万死。皇上，臣有要事禀告。说，荣泽兰身怀千金定魄针绝技，或许可以唤醒太后，恳请皇上暂缓行刑。又是他，荒谬！荣家针法传男不传女，太医界女流如何习得？皇上，分明是拖延时间的诡计。是啊，皇上，这位医师之前就被太后厌弃过，不可轻信。皇上，太后病情危急，待太后苏醒后再惩治荣泽兰也不迟啊。皇上，臣虽存疑，但眼下别无他法，恳请皇上恩准。皇上，荣医师平日里照料太后尽心尽力，还请皇上开恩。宋医官，你屡次三番护着这个荣泽兰，莫不是你们之间有什么私情吧？是啊，皇上，宋医官如此维护一个医士，着实令人费解。荒谬！皇上，臣与荣泽兰绝无私情，臣之所以为他求情，皆因臣担心太后的病情，唯恐错过最佳救治时机啊。带他来。臣领旨。人呢？人去哪儿了？大人，人被送去行刑了。谁让你们擅自把人带走的？小弟也是奉命行事。放开我！放开我！我看谁还敢上来找死！
太后手动了。你感觉如何？都出去，别靠近哀家，出去！母后，都出去！哀家只要荣泽兰留下来。母后，可是荣泽兰她治疗失误啊，与他无关。回皇上，太后许是听闻了什么传言？传朕旨意，3日之内将造谣者全部揪出，统统处死，一个不留。是。算了，随他们说吧，他们又没说错。太后娘娘，您可知古时候有位女将军，名为妇好。她征战四方，主持祭祀，但也因生育落下病根。可其父武王与其子祖甲从未嫌弃过她，反而助尊纪念。甲骨卜辞至今仍记着“妇好免家”，这是世人对她的敬重。太后您也一样，诞育子嗣，操劳后宫，孕育出皇上这般贤明的君王。世人提及您，皆会尊敬您，爱您的。皇儿，哀家这把老骨头，终究还是让你操心了。母后，你可千万别这么说。你为儿臣，为这江山付出了多少，儿臣都记在心里，看在眼里。儿臣只恨自己从前不能替您分忧。母后，从今往后，儿臣一定要尽心全力地保护好您，绝不让您受任何委屈。太后娘娘，世人皆由母亲孕育而来，为繁衍生命，天下的母亲都九死一生，落下一身疾病。作为母亲的，何错之有？您何苦要为此羞愧呢？应当羞愧的是那些拿生育之急当笑柄的无知浅薄之徒。罢了，丫头，这次若不是你，哀家怕是真的不想活了。你不仅会治病，这张小嘴儿啊，还会说些暖人心的话，难为你了啊！宋凌霄、荣泽兰，上前听赏。你们2人齐心协力，不仅救治了太后，还把太后的心结给打开了。荣泽兰继续留任太医院，任1等医士司药。宋凌霄赏御前1品，督官监察御书房行走。谢皇上，谢太后，奴婢定会竭尽全力，不辱皇恩。荣泽兰，是我小瞧你了，又让你逃过一劫。太后今日平退众人，屋内的熏香也比往日更加浓郁。荣泽兰诊脉时请旨独留，太后竟然应允了。在这深宫之中，若有什么病症需要隐秘的，非妇人引进莫属。那熏香怕是未言异味。好一个荣泽兰！你去把太后的病情散布到后宫各处，记住，动静越大越好。是。
房大人的手比往年更稳了。娘娘金尊玉贵，臣自当尽心。荣泽兰这段时日3番5次死里逃生，此番又得到了太后的青睐，臣是担心会坏了娘娘的大事。怕什么？他想往上爬，咱们便给他一个高枝。大皇子妃临盆在即，这便是最好的时机。娘娘的意思是，既难产，除了他，他迟早会知道，本宫就是当年害死他母亲的凶手，一定会借机会来寻仇的。如今他攀着太后，也不过是想要更多的人支持他罢了。他想往上爬，皇家血脉便是他最好的登高梯。只要他介入大皇子妃的生育之事，你便设法让胎儿出问题。这样一来，既能断了大皇子一脉的香火，二来也能解了他这个心腹大患。娘娘妙计。娘娘放心，臣一定替娘娘办好此事。为了娘娘和二皇子的未来，臣万死不辞。奴婢见过柔妃娘娘，不必多礼，坐下说话吧。你一定很是疑惑，为何今日本宫叫你来此？是，娘娘此前一直想赶奴婢离宫，奴婢以为娘娘定是厌恶奴婢的。可是，在奴婢生死攸关之际，娘娘又为奴婢求情，奴婢很是疑惑。都退下。孩子，我与你母亲曾是闺中密友。那日在太后宫中，我得知了你的身份，很是惊讶。知道你此番进宫，肯定不只是为了成为医士这么简单。可在这皇宫之中，波诡云谲，一招不慎，便是万丈深渊。我不想你步了你母亲的后尘。我已经对不起你母亲了，不能再让她唯一的血脉有任何不测，这才几次三番赶你出走。娘娘，您是不是知道我母亲什么事？您能不能告诉我，我母亲当年因何被害？当年我入宫不久便怀孕了。你母亲时常进宫来看我。后来，宁贵妃担心我生下皇子威胁她的地位，故而设计，想要令我滑胎。是你母亲识破诡计，助我逃脱劫难，却不想因此得罪了宁贵妃，所以才被宁贵妃设计枉死。原来是他，我一定会找到证据，让他为自己的所作所为血债血偿。泽兰，宁贵妃在这后宫之中权势滔天，她父亲更是镇国大将军，手掌兵权，而你如今不过是个小小的医士，想要翻案谈何容易？只怕是会白白送了性命。孩子，你答应我，赶快离开皇宫吧。你母亲
肯定不希望你涉险，他只希望你能好好的、平平安安。娘娘，我不会走的。正因为我是医师，所以我更加清楚母亲在医道上遭受的种种不公。我要找到证据，揭露宁贵妃的罪行，为我母亲洗刷冤屈。我还要成为医官，打破这世间对女子不能行医的偏见，这才是给我母亲最好的证明。荣医师，宋大人，来找吴院判吗？吴院判感染了风寒，刚回去不久。我是来找你的。找我？嗯。找我何事？自你我二人初见，我便觉察到，荣医师不像寻常医师那般行事简单。不久前，我无意间听见荣医师和柔妃娘娘的谈话，已然知晓荣医师进宫的真实目的，以及敌人是谁了。你竟然偷听！难不成你想去宁贵妃那儿告发我吗？我是来与你寻求合作的。我已知晓你进宫的真实目的，为表合作诚意，我也告诉你我的事情吧。我乃长公主与宣平侯之子，我进太医院是为了调查后宫子嗣接连夭折一事的。继续说。荣泽兰，我可是世子啊，你能不能有点正常的反应啊？说重点。重点就是，经过我这些时日的调查，我怀疑宁贵妃就是此事的主谋。既然你我二人目标一致，与其孤军奋战，不如同仇敌忾。你意下如何？行，合作愉快。合作愉快。合作愉快。我以为你会拒绝我的。宋大人。哦。儿臣给皇祖母请安。免礼，你身子不便，就不必多礼。快来，坐下，陪哀家说说话。哀家呀，天天关在这儿，闷得正是心慌。皇祖母，如今看到您气色这么好，儿臣甚是高兴。哀家瞧你今日气色不佳，莫非身子有不适？哀家这就差人去唤太医过来给你把脉。皇祖母，儿臣只是近日有些疲惫，并无大碍，休息几日便好了。大皇子妃看着像是有隐疾，这是个难得的机会，只有治愈更多后宫女子，大家才能知道，宫里是需要女性医官的。太后，不如让奴婢为大皇子妃诊断一二。荣医师这段时日帮哀家调养，哀家的病症好转了许多，让他也给你瞧瞧。大皇子妃，您无需紧张。
这药方上的药材，每日按时煎服，可补气血、调身体。是。大皇子妃，若是有人送来新奇的吃食或是物件，须得仔细瞧瞧再用。毕竟这宫中人事繁杂，各方送来的赏赐众多，保不齐会有些不合时宜的东西混在里面。多谢荣医师，本宫会注意的。大皇子妃言重了，这是奴婢分内之事，那奴婢先行告退了。宋大人怎会在此？我来给太后请平安脉。你会？我可以会。大皇子妃的病，或许换个药方会更好一点。不好了，不好了！大皇子妃早产了，情况危急，东宫急召太医院所有人赶快过去！不好，果然出事了。快！这份事情就好办了。王泽兰，你竟然还敢来！大皇子妃喝了你开的八珍汤，引发早产，你这是蓄意谋害皇嗣，其心可诛。冯院判，说话可要讲证据。我何时谋害大皇子妃了？皇上，皇上，大皇子妃她血崩不止，昏迷不醒，孩子也生不下来。这样下去，恐怕要一尸两命啊！皇上，请让奴婢进去看看大皇子妃吧。奴婢对大皇子妃的身体状况最为了解。冯明远，你迅速入内施救，务必要保母子平安。是，皇上。这二人果然有问题。皇上，求皇上让奴婢进去看看大皇子妃吧。荣泽兰，若此事当真与你有关，小心朕要了你的狗命！皇上，臣可以用性命担保。住嘴！再多说一句废话，连你也一起罚。大皇子妃已经脉息全无。皇上，请允许臣随冯院判一同进去查看。冯明远在太医院中医术仅次于吴春林，难道比冯明远还厉害？去吧。皇上，臣无能。臣刚进去的时候，大皇子妃就已经经脉全无，臣罪该万死啊！皇上，好你个小医师，明知大皇子妃怀有身孕，居然敢胡乱用药！你以为你是谁？神医华佗吗？后宫之中，此事尤为重要，你竟然敢越过太医院私自用药，罪该万死！来人，即刻将荣泽兰拖下去杖毙！皇上，大皇子妃早产，此事十分蹊跷，求皇上彻查后再惩治荣泽兰。如今证据确凿，有什么好查的？拖下去！皇上，皇上三思啊！求皇上允许奴婢再看看大皇子妃吧。皇上，请皇上三思。荣泽兰，人都已经死了，你以为自己是大罗神仙吗？能起死回生不成？还愣着干什么？把人给我拖下去！皇上，求皇上三思，求皇上让奴婢进去看看大皇子妃吧。皇上。且慢！世子殿下，还请不要妨碍郡御卫执行公务。萧大人，我只想说几句，请萧大人成全。宋凌霄，刚才冯明远进产房前与宁贵妃眼神交互，
着实古怪。我总觉得大皇子妃的死很是蹊跷，一定要想办法进去，看看大皇子妃的眼神是否凝滞无光，手脚是否冰冷僵硬，还有面部肌肉是否松弛无力。好，我记住了。金蜘蛛，帮我回答。萧大人，我知道你是皇上最信得过的人，执行皇上的命令从不手软。但这个女子，是我宋凌霄今生最在乎的人。凌霄请求萧大人，一会儿行刑的时候慢一些，我去就会。拜托了。我可以给你1炷香的时间，1炷香之内，我保他死不了。多谢。皇上，臣无能，臣罪该万死，但人死不能复生，还望皇上保重龙体，节哀。准备棺材，后葬大皇子妃。是。放肆！宋凌霄，你好大的胆子！大皇子妃已然薨逝，你竟敢如此无礼！宋凌霄，要干什么？来人，把他拖出去！难道我今日就要死在这里了？母亲的冤屈还未消，我怎能就这样死掉？泽兰，等着我，我来了。皇上有令，住手！萧大人，皇上让我。萧大人，今日多有冒犯，他日若我还活着，定向你赔不是，事关紧急，我必须带他走。大皇子妃怎么样？如你所说，大皇子妃眼神没有涣散，四肢关节柔软。退下，让他们走。等等！退下，往后退。都不许妄动！宋凌霄，你要干什么？眼里还有朕和王法吗？陛下，臣今日管不了什么王法了。臣只知道，就算全世界都不相信荣一氏，但我信。今日不管荣一氏做什么，我都要护着他。陛下，刚才荣一氏让我观大皇子妃之状，其气息虽绝，但双目、关节、皮肉尚有生机，恐是假死之状。大皇子妃或许还有救。陛下难道不想救自己的儿媳和亲孙子吗？一派胡言！皇上，大皇子妃脉象全无，已然身亡。荣泽兰他们根本就是胡说八道，不可轻信啊！皇上。太
我拿一根绣花针，快啊！皇上，快拿个决断！皇上，万万不可呀！还不去绣花针来？取针。是。胎儿不往下走。荣泽兰，朕问你，大皇子妃难产的原因是什么？还有，你是如何让小皇孙顺利降生的？回皇上，大皇子妃难产的原因是因为调皮的小皇孙手抓住了脐带导致的。奴婢找到症结所在，便对症下针，用绣花针扎了小皇孙的手。小皇孙吃痛，松开紧攥脐带的手，所以就自然降生了。所以你是说，大皇子妃气绝身亡是假象？是。大皇子妃并未气绝，而是由于难产，导致体力透支，所以陷入了一种类似死亡的假死状态。按理说，但凡稍微有点经验的医官，都可以察觉到此时大皇子妃并未气绝。奴婢很好奇，医术高明的堂堂太医院副院判，为何就如此笃定大皇子妃已经气绝身亡了？伏明远，你当真没有查出来大皇子妃是假死？皇上，臣医术不精，甘愿受罚。但是请皇上明察，大皇子妃早产，皆因荣泽兰所开汤药所致。臣以为，分明是他故意下毒，意图谋害皇嗣。此等蛇蝎心肠之人，万万不可留啊！冯大人此话真是荒谬。若我真要谋害大皇子妃，我又为何拼了命的救大皇子妃和小皇孙呢？哼，这便是荣医师这步棋的精妙之处。先下毒让大皇子妃早产，再以此为契机救下大皇子妃母子，既博得了救命之恩，又能借此事飞升，好一个阴谋诡计！冯大人这无端揣测的本事，可真让人佩服。莫不是你以己夺人？你胡说！皇上，太医院药案记录俱在，皆可证明荣医师并无疏漏，倒是冯大人空口无凭，并不可信。荣医师的品行如何？哀家养病这段时日，看得真真切切。他为保大皇子妃母子平安，自己身负重伤，仍来舍命救人。倒是某些人，心思不在救人上，一口一句定罪定罪，意欲何为啊？皇上，太后，臣冤枉，臣只认医术不精。至于到底是不是荣医师意图谋害大皇子妃和皇嗣，请皇上明察。荣泽兰，朕给你10日时间找出真相，若10日后无法证明自己的清白，朕便会依律处置。奴婢接旨。皇上，若奴婢能证明自己的清白，可否斗胆跟您讨要一个赏赐？你救了大皇子妃和皇嗣，自然该赏。你想要什么赏赐？奴婢想要一个资格。奴婢想要从今往后，
可以以女子之身，合法的行医问药。皇上，后宫有诸多女眷，有些病症实在难以启齿。以往医官们诊治，宫妃们总是要隔着屏风，多有不便。若能有一位女医官，一来可以缓解宫妃们的尴尬，二来也能更好地照料大家的身子，岂不是两全其美？母后所言倒也在理。荣泽兰，若你能洗刷自己的嫌疑，证明自己的能力，朕自会考量。谢皇上恩典。荣医师，夜深路重，为何还未安歇？可是伤口又疼痛了。大皇子妃早产一案，疑点环生，皇上命限期破案。我在想，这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冯明远医术高明，他若要动手害人，恐怕不易被人察觉。可是药方，承武院判看过无误，药材也皆经我手精挑细选，皆不会有问题。连煎药的器皿也反复查验。我每日将汤药熬好后，为以防万一，都会先以银针试毒，后又亲口尝过，均无毒。所以这问题到底是出在了哪里？既然药汤没有问题，莫非症结出在大皇子妃身上？我曾查阅书籍，妇人怀胎，若是情绪激动，亦是能动了胎气的。宫闱之中，诸事纷扰，娘娘难免心绪起伏。明日我便求见问诊，探其虚实。再者，宫廷膳食经手者众多，食材调配、烹煮过程都应反复彻查。我们一定会找到真相的。泽兰，真相固然重要，但自己的命也同样重要。怎么了？哎，这是何意？多谢世子大人今日舍命相搏，若不是你，泽兰早已命丧黄泉。还有此前你多番相助，泽兰皆感激不已。日后若有我可以相助的地方，大人尽管开口。是啊。这救命之恩，应当要如何相报呢？那不如就以身相许吧。虽说世子大人多有相助，但要说救命之恩，我更应当感谢的，该是我自己才是。若我才疏学浅，今日就算你拼命相救，这命怕是也丢定了。是啊，荣医师博学多才，胆识过人，本世子佩服。大皇子妃，您此次生产身体损伤严重，奴婢再给您开一个方子，细心调养。好，你的伤如何了？多谢大皇子妃关心，用过药，已无大碍。关于您早产，奴婢有几个问题想问您。
不知大皇子妃是否方便？你问。在这次早产之前，请问有让您感到特别生气、伤心或者烦闷的事情吗？那几日虽宫中事务繁杂，但并未遇见什么特别糟心的事儿，情绪还算平稳。那饮食方面呢？回容医室，主子每日的餐食，奴婢们都有检查，并无异常，也有留存。容医室可需要再检查一遍。有劳了。容医室，这便是主子昨日的餐食。可有问题？没有。大皇子妃情绪、饮食皆无妨害，看来症结仍在那剂汤药之中。可药材查验无差，银针试毒未见异色，到底是哪里有所疏漏？多谢大皇子妃告知，奴婢先行告退。大皇子妃那边可有线索？我已经查验了所有环节，都没有问题。所以到底漏了哪个环节啊？唉，现在天气是越来越热了。我听说吴大人还向皇上提议，宫中上下用水都要先烧过，不可直接喝从井中打来的凉水。为什么？哪有天气热还喝热水的道理？那岂不是更热了？听吴大人说是为了预防水中的虫卵，可我看这井水挺干净的呀。世子大人，我明白了，是水。皇上，经奴婢仔细调查，大皇子妃早产一事，问题出在熬药的水上。有人暗中将熬药处的水换成了用铜锅煮过的水。这铜锅煮过的水有何问题？用铜锅熬制汤药会极大地改变药草的药性，对身体有害，且此种办法用银针也无法检验出来。有人故意将熬药处的水换成用铜锅煮过的水，奴婢在不知情的情况下用了此水，如此一来，就和直接用铜锅熬煮汤药一样，因此才致使大皇子妃早产。竟有此事，那你可知是何人所为？回皇上，奴婢不知。皇上，臣听闻藩邦曾进贡过一只灵猫，此灵猫极具灵性，可以测出人说的是真话还是假话，只需将人的右手放到它身上，回答问题。若回答的是真话，灵猫则安静无事；若回答的是假话，灵猫则会狂躁不安。臣提议，不妨用此猫一试，或许能找出幕后真凶。这简直荒谬至极！皇上，此法虽说过于玄妙，但为还大家一个真相，臣也愿意一试。来人，将那灵猫取来。另外，将太医院所有涉事人员全部带来，一一查验。是。皇上，灵猫畏光，见光会狂躁不安，需将殿内烛火熄灭。熄灯。是。
当日可是你动的手脚？不是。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没有。是否是你更换的水？不是。是你换的水吗？不是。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没有。是你换的水吗？不是。当日你可曾到过熬药处？是否是你动的手脚？没，我没有。冯大人，大黄子妃的汤药，可是你动的手脚？你有没有更换过熬药的水？宋医官说笑了，我怎么会害大皇子妃呢？本官也未曾换过水。这验也验过了，可惜呀，你这灵猫从头到尾也没叫过一声。皇上，可以将殿内的烛火点亮。点火。各位，请将你们的右手伸出来吧。吴医师，你的手为何如此干净？莫不是心虚，所以不敢将手放在灵猫身上？回答我！诸位，灵猫是假，方才只不过是一个测谎游戏。我与宋大人提前将碳粉涂在这团黑色毛球上，心中无愧之人自然敢将手放上去接受考验，可若是心虚之人，则肯定不敢。所以冯大人，你为何也不敢伸手？冯大人，你是不敢吗？还是说你的手也是干干净净的？我只是觉得此等小把戏太过荒唐，本官不屑参与。事到如今还嘴硬。冯明远，把手伸出来。是，皇上。就凭你这点小伎俩，也想跟我斗？吴医师，事已至此还不从实招来，说是不是你换了熬药处的水？皇上饶命，是奴婢换了熬药处的水，奴婢也是被逼无奈。是谁指使你这么做的？来人，把他拖下去，好好审审。皇上饶了奴婢吧！我说，是冯院判指使奴婢将熬药处的水换成铜锅煮过的水。不知此事，窦医也是冯大人故意将荣泽兰引到苏叶身边，让荣泽兰染病，意图除掉荣泽兰。奴婢知道的都说了，皇上，求皇上饶命！皇上是可怜，奴婢是被他逼迫的。吴医师，听闻你偷药，是因为家中有个多病的弟弟。本官问你，
你偷药当真是为了多病的弟弟吗？冯院派，奴婢知道错了，以后再也不敢偷御药房的药了。莫怕，只要你乖乖听话，本官让你做什么，你就做什么。如若你能做得到的话，那我暂且就不送你去慎刑司了，如何？奴婢知道了，奴婢会听大人吩咐的。好。皇上，臣冤枉啊！无疑是信口雌黄，污蔑臣啊！臣冤枉啊！冯大人，如今人证物证确凿，你还想狡辩？你的嘴怎么跟死鸭子一样硬？皇上，天气渐热，臣让吴医师把井水煮沸，只是为了消杀虫卵。每年到了这个季节，宫中都有把井水煮沸再饮用的习惯。再说，就算臣让他把井水煮了，这煮沸的水能有什么毒？我们平日喝的都是煮沸的水，也没有人中毒啊！冯院判，方才我们说的，一直都是用铜锅煮过的水熬药。我现在就向你证明，用铜锅煮过的水熬药到底有没有毒？这是怎么回事？看看你现在的样子。我发现水有问题后，便暗中让宋医官将你泡茶的水和熬煮养生汤的水全都换成了用铜锅煮过的水。如今你头发脱落，这般美，还敢说这水无毒吗？胡说，胡说！我这不过是偶感风邪，皇上，臣偶感风邪，头发脱落啊！好个风邪！铜锅煮水，单饮无碍，可一旦与药草或茶叶混合，便会改变药草或茶叶的药性。你一个健康的人，每日用此水养生喝茶，慢性中毒之下都会出现脱发症状。何况大皇子妃怀胎体弱，因此才动了胎气。不是我，皇上，不是我。你以为你随便找个医师，皇上就会相信吗？臣冤枉啊！都是这个贱婢自己做的，都与臣无关。臣冤枉啊，皇上！冯明远，要想人不知，除非己莫为。不是的，皇上。大胆！冯明远，为何要谋害皇嗣？究竟是何人指使？皇上，臣冤枉啊！来人，把他一直拖下去，严刑拷打。是皇上，皇上，臣冤枉啊！放开我！放开我！放开我！谁也不能审判我！这是。传朕旨意，冯明远谋害皇嗣，死不足惜。冯家满门抄斩，所有涉事人等一律严惩，一律治罪。你我二人用眼相识，你待我亲人，是我辜负了你。
荣泽兰，当年他娘坏我好事，如今他又来害你性命，我一定要让他付出代价。我会像杀死他娘那样，把他碾成肉泥。荣泽兰，荣泽兰，你怎么了？你怎么了，泽兰？你醒醒！来人，传太医！泽兰，在皇宫之处，处处藏着危险和陷阱，我日日担心你的安危。每次见你孤身犯险，我都怕再也见不到你了。没想到这一天还是来了。对不起。宋凌霄，我快喘不上气了。你没事啊？啊？我只是喝了些梅子酒睡着了。所以这些都是梅子酒？嗯。梅子酒好。你还活着。梅子酒能喝成这样，也挺好的。你是不是喜欢我？我以为我看你的眼神，连御花园的喜鹊都该明白了。是吗？我怎么看不出来？那看来，我该做得更明显一点。醒酒。荣泽兰，我知道你想成为医官，为母正名，给他昭雪，但这条路上布满荆棘。荣泽兰，你可愿意在这布满荆棘的路上寻找一位与你同行的伙伴？他可以做你的侍卫，为你遮风挡雨，替你披荆斩棘。皇上，今早哀家见御花园的牡丹开得正艳，像是托了国泰民安的福气。母后圣明，儿臣方才得报，江南又是个丰年，后宫也都安好，实乃祖宗庇佑。是啊。哎呀，哎呀，朕的小皇孙来了。哎呦，皇上，快看！哎，哎呦，小皇孙真可爱。父皇，儿臣有个请求，还请父皇恩准。但是无妨。
儿臣经此大难，深觉后宫诸多女眷的不易，因男女大防，平日里有些病症，向男医官问诊多有不便，因此病情时常耽误，苦不堪言。儿臣斗胆，请父皇考虑，为后宫的女眷们增加一位可以看诊的女性医官。皇上，大皇子妃所言极是。皇上，女子为官，与理不合。况且，自古以来，这世上哪有女子为官的道理啊？母后，您意下如何？妇人的病症，与男医官言说多有不便。皇上，哀家记得你曾答应过，若荣医师能在大皇子妃中毒一事中证明自己的清白，便允许他合法的看诊问药。如此一来，不封他为医官，如何合法呢？荣医师医术精湛，保过皇子妃和你皇孙的平安，还治愈过哀家和小公主。我看呐，皇上该兑现承诺了。荣医师怎么不待在龙庭与大皇子妃等人说话，独自一人来此赏景？此处花香沁脾，最宜凝神静气。荣医师步步高升，如今更是宫里的红人，本宫想提点你一二。在这宫里，凡是有小心思、手眼伸太长的人，都不会有什么好下场。那苏叶呢？她的手伸得太长了，一个3等医士，弄脏了您贵妃您的衣服而被杖毙。大皇子妃呢？她的手伸得太长，莫名其妙的早产。这宫里的疑云，总要有人拨。你这张嘴比你母亲还会说。只是不知这命是否也会更长。多谢娘娘夸奖，奴婢定会努力活得长久些。奴婢相信，善恶终有报。就像冯大人，前日里还好好的人，说没也就没了，倒叫人想起那句话：举头3尺有神明。不是不报，时候未到。想必朱清已有所耳闻，太医院有个叫荣泽兰的医师，他控制过窦异的扩散，太后、大皇子妃、公主皆因其精湛的医术受益。不但如此，他还帮助钟老研制成功了治疗破伤风的特效药，这药救了战场上无数将士们的生命。因此，朕欲擢其为医官。朱清以为如何？皇上，万万不可！女子为官有悖我朝礼制，自古以来从未有过女子担任医官之力。此例一开，恐成天下笑柄，望皇上三思啊！对，望皇上三思啊！皇上，臣也以为不可。
三纲五常乃立国之本，女子应恪守妇道，怎可为官？荣泽兰虽有医术，但也不能坏了祖宗的规矩。臣附议。你们注意控制火啊！是，仔细点啊！好好调解。好，千万别遗漏了。仔细着点啊！好好调，要分拣清楚。不好了，不好了！哎呀，不好了！大家都听说了吗？前朝正在为封荣泽兰为女医官的事争论不休呢。真有此事啊！自古男性为义，我们岂能让一个女子与我们平起平坐？对呀，就是。太医院向来以男子为尊，她若成了医官，成何体统啊？对呀，成何体统？我们必须表明自己的态度，我们不与女子同朝为官，这成何体统吗？就是必须反对女子为官，维护祖宗礼制。我们一起去医圣殿外，恳请皇上收回成命，反对女子为官，反对女子为官。好，反对女子为官，反对女子为官。我们去医圣殿，我要收回成命。皇上，自古以来从未有女子为官的先例，断不可开此先河呀！正是，女子无才便是德，怎能参与朝堂之事？启禀皇上，荣泽兰功不可没，请皇上明鉴。说这个是不是？听闻诸位大人正在为小女子成为医官之事争论，不知可否容小女子进殿辩上一辩？宣。一等医士荣泽兰叩见皇上。皇上，太医院众医官在殿外长跪不起，恳请皇上收回成命，不可让女子为官。请皇上收回成命。荣泽兰，今日进殿机会难得，你有何想法？尽管跟众大臣们说说。谢皇上。刚听大人们提到，女子无才便是德，不应参与朝堂事宜。女子无才便是德，原意是女子要拥有才学，但不显露，能明辨是非，这是一种难得的品德。这美好的品德，何时被曲解成了束缚女子的枷锁？昔年黄道婆躬身入仕，革新棉纺技艺，促进了棉纺织部的发展，造福天下百姓。可曾有人说过她是女子，而不该抛头露面参与世事吗？无女子为官之例，此例一开，成何体统？李冰驻都江堰，前无补漏；蔡伦造纸术，亦无旧例。若事事循规蹈矩，我大梁恐至今都还在结绳记事。况且医官之责在悬壶济世，而不应以性别论医术之高低。医者仁心，岂分男女？荣医士以真实救太后，以妙守护皇嗣，此等功绩，你们却还在争什么宗教礼法？你们这帮人，当真是迂腐之极！满口胡言，巧言令色。皇上，荣泽兰乃罪妇柳福陵之女，罪人之后不可为官，此乃大梁律法。敢问大人，王承思可有确凿记载关于我母亲罪行的卷宗？若无卷宗，仅凭一张嘴，你是如何确定我是罪妇之女？王承思可有此案卷宗？回皇上，柳福陵一案并无卷宗。皇上明鉴，既无卷宗，黄承思也未曾受理过此案，奴婢母亲便不是罪妇。昔年家母为太后治疗校正之法，用的是外敷方，借阳气正盛，以辛温之药驱散肺中浮痰。
只是太后年事已高，气血浮动，所以无法立即见效。尔等时朝廷俸禄，居高位，不识齐皇变通，反以不合规矩为由罗织罪名。说到底，你们不过是怕昔日对你们俯首帖耳的女子，成为女官后与你们平起平坐罢了。巧舌，满口纲常文武，不过是守旧之徒护权的遮羞布。若真怀治国安民之志，岂会以男女大防为由置天下妇孺疾苦于不顾？若真有治国安邦之意，就该让女子行医，让天下妇人都能方便就医，及时得到救治。皇上，奴婢愿舍生忘死，与这世上的病痛对抗到底。请皇上推陈出新，废除旧制，封奴婢为医官。皇上，臣附议。皇上，皇上，大事不好了！大皇子与二皇子不慎坠马，二皇子重伤垂危了。皇上，二皇子情况危急，他已重伤昏迷，腿部断裂，身负多处外伤，脏腑也有损伤，并且身中剧毒。中毒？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回皇上，二皇子听闻大皇子巡查河道归来，特意邀大皇子赛马，谁知马匹突然癫狂，二皇子坠马后又被风马踩伤。好好的马，为什么会发疯了？是。皇儿，怎么会这样？到底是怎么回事？是谁害的你？皇儿，务必要救活二皇子。吴春林，你可有把握？回皇上，二皇子身受重伤，内脏已经出血，而且剧毒难解，这么重的伤，恐怕凶多吉少。住嘴！不管有多少把握，都给我尽全力救治，否则我唯以是问。皇上，二皇子如今的情况，恐只有剖腹治疗，尚有一线生机。一派胡言！剖腹治伤，九死一生，臣建议保守医治。荣泽兰，究竟是何居心？你想崩坏我的皇儿吗？宁贵妃，我与二皇子无冤无仇，我为何要害他？荣泽兰，你所说的办法，当真能救活二皇子？回皇上，古有华佗，乃杨医的先驱，他曾成功实施过恶瘤摘除和胃肠缝合等复杂治疗。奴婢认为，若准备充分，可一试。皇上，臣曾听军中的医官提过这剖腹治法，战场上受了伤的将士也有因此法治疗活下来的先例，并非毫无依据。事不宜迟，还请皇上定夺。来人，虚请终老。皇上，我师父年岁已高，且他手部曾受过伤，如今已经无法操作养医之术。吴顺林，太医院可有人会此医术？回皇上，边关紧急，太医院的洋医都援军去了。臣等无能，竟然没有一个人会，这要你们有何用？怎么会这样？二皇子无辜可怜，但宁贵妃害得我母亲含冤而死。若二皇子死了，宁贵妃必定痛苦万分，这无疑是对她最狠的报复。兰儿，你要记住，医道治人不分贵贱，无论市井乞儿、牢狱囚徒，与宫闱显贵并无二致。医者既执岐黄之术，便当以人心度人。勿论贫富，勿辨男女，勿别长幼，天下生灵皆为性命，俱当倾尽全力救治。
皇上，奴婢会这杨仪剖腹之术。泽兰，这等凶险之法，你如何习得？回大人，奴婢在吉安所守职时，跟随钟老学习的便是这杨仪之术。荣泽兰，你可有把握能救回二皇子？有把握，但需先知二皇子身中何毒，只有解了这毒，才能实施这杨仪之术，否则毒入五内，就毁天法术了。是断魂草，我皇儿所中之毒是断魂草。你怎会知道？荣泽兰，我求求你救救我的皇儿！我求求你，想要什么我都给你，只要你能救救我的皇儿！我求求你。宁贵妃，您应该知道我想要的是什么。我知道，我承认，当年是我设法谋害了你的母亲，害得你母亲惨死。荣泽兰，你想让我承认什么，我都跟你说。我求求你，我求求你，救救我的皇儿！宁贵妃，竟有此事！皇上，先救二皇子，眼下救活二皇子才是最重要的事。至于其他的，待救下二皇子再说。好。吴院判，眼下这解毒之法还有剖腹的方案，我们还需要商议。好。注意，大家都别慌，药的比例按药方子去装，千万不能出差错。是。必须在天黑前将汤药熬好，若是天黑之后视线受阻，开腹的风险会更大。是。傅大人。荣医师，解毒药已经为二皇子服下，我们前来协助你，有什么需要我们做的，你尽管吩咐就是。吴院判，待会儿开始后，我要为二皇子针灸止疼，劳烦您帮我监控其脉搏。好。各位医官，请协助我进行剖腹操作，切记一定要集中精神，按我说的做。是。宋大人，眼下天色已晚，这烛光虽亮，但剖腹治疗还需要更充足的光线，才能看清细微之处。交给我。针灸包。我先用千斤钉破针，封住二皇子关键穴位，防止失血过多。这样用啊？不会见不着吗？我又以银针刺入肾腧穴、委中穴、足三里穴。这是何针法？针灸麻醉，
进行局部麻醉，配合我的千金钉破针，能确保二皇子不会在剖腹中途因为疼痛而醒过来。这阵法玄妙啊！麻醉已生效。二皇子死了。二皇子死于剧毒，贵妃娘娘若是早点便告知是何毒物，或许二皇子还有一线生机。都是我，是我害死了我的皇儿。宁贵妃，10年前，你究竟是如何陷害我母亲的？是你做的好事。你说，你是如何知晓二皇子所种的是断魂草？还有柳茯苓之事，究竟是怎么回事？今日若不说个明白，休怪朕无情。皇上，两位皇子坠马之事也已查清真相。说，经查明，有人暗中在皇子的坐骑草料中加入了九叶藤，此草会致使马发狂。大皇子策马时，马儿失控发狂，使得二皇子的马也受到惊吓。二皇子未能控制住发狂的马，这才坠马。而后大皇子所骑的受惊马儿，在癫狂之下又踩伤了二皇子。怎么这样？是我害死了我的皇儿！贱人，是你命甚异，在草料中下药是不是？你当真是罪无可恕，不仅戕害无辜之人，连朕的儿子也不放过，苦毒还不食子啊！我没有想要害我自己的皇儿。那中毒又是怎么回事？
是我错了，是我作恶多端，才会报应在我儿子身上。我原本只命人给大皇子糕点下毒，本想让他毒发坠马，怎料到中毒的是我儿，坠马的也是我儿。你简直罪大恶极！皇上，臣暗中调查，10年前柔妃怀孕，曾多次被人下毒。之前后宫中诸多子嗣早夭，都与宁贵妃与冯明远有关。还有，10年前荣泽兰之母柳福林，便是因为发现宁贵妃给柔妃下毒而被强害。这是臣找到的证据，请皇上过目。皇上，事到如今，铁证如山，你还有何话可说？事到如今，我也没有什么好隐瞒的。如今我的孩子也没了，我便把这真相都告诉你们。10年前，柔妃怀有身孕，我怎能容忍她生下皇子威胁我儿子的牵扯？我精心策划，对他下手。可是柳福林那个奸人，竟察觉端倪。我怎么会让他坏了我的大事？所以我只能让他永远闭嘴。太后，你怎么了？怎么了？快传医官！太后，奴婢去了太医院，当值的太医要么不知所踪，要么喝醉不省人事，这可怎么办才好啊？快，赶紧去宫外吴院判官邸，请吴院判来。来不及了，圣主之政。幸好习惯随身常备一些药物。来，太后，太后，太后！脉象微弱，危在旦夕。柳福林，你到底对太后做了什么？冯大人，我用治疗哮喘的法子为太后缓解。你还敢狡辩？
皇上驾到！太后怎么了？皇上，柳氏擅自用药医治太后，致使太后昏迷不醒，危在旦夕。她分明就是蓄意谋杀。是啊，皇上，太后本来还好好的，可是用了他的药，太后突然昏迷不醒了。来人，快将凶手拿下！是。皇上明鉴，臣妇是冤枉的。给我拖下去！福林，皇上明鉴，臣妇是冤枉的。皇上明鉴，臣妇福林没有谋害太后，求你饶了他吧。皇上。安妃，快，你怎么了？快去问娘娘。我屡次给怀孕的柔妃下毒，都被柳福林识破。本来想除掉他，继续对柔妃下手，可是没想到柔妃竟因此动了胎气，早产，还生了个女儿。既然都威胁不到我便饶他一命。你这个心如蛇蝎的杀人恶魔，简直罪该万死！贱人，你当真是蛇蝎心肠，害我子嗣，毁我后宫！我蛇蝎心肠，我会变成今日这般，都是你一手造成的。你才是罪魁祸首！放肆！朕何错之有？都是因为你迟迟不立储君。你跟我说过，你说我的儿子是你最看好的皇子，你说过要把他立为太子。结果呢？你对其他儿子也是这么说的。你把我们所有人都当作棋子，在这权力的棋盘上随意摆弄。爹，你为什么要这么对我？我已有心爱之人，我们情投意合。可是你却为了家族利益，硬生生的把我送进这耻人的皇宫里面。你还说一定要我生个儿子，让我把他扶为太子，让整个家族享尽荣华富贵。所以，我只能除掉挡在我面前的所有人。筑墙之内，白骨为基，金玉其外的尊荣下，是万千血泪铸就。那些被称作贤良淑德的规训，竟成了悬在女子颈间的利刃。有人借此攀附青云，有人为此癫狂痴我，到头来，皆是困在这无形樊笼里的可怜人罢了。住口！住口！朕岂能容你在这颠倒黑白、胡言乱语？即日起，将宁贵妃褫夺封号，赐针灸自尽。等等，二皇子他没有死。你说什么？他的命保住了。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给朕拖出去！我的皇儿没有死？什么？我的皇儿没有死？是不是？我的皇儿没有死。
荣泽兰，你又立了一功，没让朕失望。谢皇上夸赞，这是奴婢身为医者应该做的。凌霄，事情已经结束，你也该从太医院出来了。臣遵旨。哎呀，完了完了！咱们之前那样嘲讽宋世子，他肯定不会放过咱们。是啊，谁能想到他竟然是大名鼎鼎的宣平侯世子，这下可怎么办呀？哎，这药品质确实不错。那你看看这个啊。世子殿下，世子殿下，世子殿下，之前是小人有眼不识泰山，小人不该嘲笑您走后门，实在是罪该万死，还望世子恕罪啊！之前是我们糊涂，不该说您烂泥扶不上墙，请世子殿下恕罪。太活该，让他们听我们的。想让我既往不咎，也不是不行。这样吧，你们今天一整天见到谁都要说一句我是烂泥，我扶不上墙。做到了我就考虑原谅你们。是世子殿下，多谢世子殿下，多谢世子殿下。我是烂泥，我扶不上墙。我是烂泥，我扶不上墙。烂泥，我扶不上墙。哎，那个，你这么看着我做什么？可是有哪里不对啊？还是被我给迷倒了？你把我拉到这儿来，有话要说。我在太医院的任务也算圆满完成了，以后我就不能日日待在皇宫了。一路顺风。什么顺风？你就没有别的要对我说的吗？没有啊，这天色也不早了，宫门应该要落锁了。你是今天就要离宫吗？你就这么希望我离开啊？喂，宋世子，我答应。你知道我要说什么吗？你就答应。不管你说什么，我都答应。不知宋世子是否有意中人？若是没有，不如与我定个亲。好啊。不过这般大事，是否应该先知会家中长辈一声啊？家母已过世，我的亲事我自己便能做主。好，那就依你。今日，朕要与朱清共享一件喜事，请皇上明示。荣泽兰医术超凡，数次力挽狂澜，救人于危难。不仅将杨医之术发扬光大，传于军中，更是研制出特效药方，造福天下百姓，医德人心兼备，实乃天下医者之楷模。朕决意将荣泽兰封为我大梁国首位女医官。臣领旨，谢皇上隆恩。此外，10年前太后寿宴一案，现已查明，柳氏茯苓对太后的诊治及时妥当，并无差错。朕已下旨恢复其声誉，以正视听。臣谢皇上。
宋爱卿，你是眼巴巴的望着，就这般迫不及待了吗？朕早就听闻你与荣医官情投意合，今日便做个顺水人情，为你们2人赐婚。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好，臣谢皇上。奉天承运，皇帝诏曰：朕观太医院医官荣泽兰妙手仁心，屡解宫闱臣科。宣平侯世子宋凌霄忠勇兼备，2人皆为栋梁之才，情笃意合，实乃天作之合。今依例赐婚，则吉日完婚，万2位琴瑟和鸣，共襄家国，钦此。臣谢皇上隆恩。母亲，10年岁月，踽踽独行，女儿尝尽冷眼与刁难，今日终见天光，成为了大梁的首位女医官。首位女医官既是荣耀，更是万千女子破茧的薪火。母亲，女儿做到了，为您洗刷了冤屈，您的在天之灵终于可以安息。接下来，女儿该回家，清算陈年旧账了。怎么还不来？看我这个收拾的，我也没想到，想是是女子呀！哎，来了来了！孽障！孽障啊！进了宫就断了6亲，家中几次3番给你送信，你竟敢不闻不问！姐姐好大的架子，竟让全家等你，莫不是进了宫连自己姓什么都忘了吧？我当然记得，我今日回来，便是来给你们送一份大礼的。圣旨到，荣泽兰接旨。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荣泽兰医术卓绝，德行兼备，特封为大梁首位女医官。臣领旨谢恩。夫人，这另奉圣谕，柳福陵一案冤情尽雪，追封3品书人，4季3升。谢皇上隆恩。如今母亲沉冤得雪，你可有半分忏悔？哼，我有做错什么吗？我为何后悔？庄子兰，当真是反了你！就算你做了医官，也是我荣家的女儿，在这府里轮不到教训我。放肆！竟敢对世子妃这般无礼！陛下早有圣谕，荣泽兰指婚宣平侯世子，不久便择吉日完婚。还不跪下！上！荣承德，现在我要你对着母亲的牌位，好好忏悔你当年的过错。我何错之有？荣泽兰，我是你父亲，你怎敢如此对我？这是母亲救治太后时的脉案，
上面清楚记载，母亲的救治之法并无错漏，而你不曾听母亲一句解释，让她含冤而终。你潇洒实在，当真以为母亲的冤魂会放过你？看见了没？她就在你面前。即便他是清白的，那又如何？他现在已经死了。荣子兰，你就算再恨我，也是我荣家的女儿，不是他柳家的。这一辈子都要靠着我，靠荣家。如此说来，我还应当感谢你。最后再问你一次，你对我母亲见死不救，可曾有半点后悔？我没有错，我为何要后悔？我已经给过你机会了，是你自己不要。奉天承运，皇帝诏曰：荣承德品行不端，窃取柳福陵独创真法，见死不救，致其含冤而逝，恶行昭彰。赐荣承德以死谢罪，以正国法，亲子。那这些都是假的，对不对？求求你，去求皇上收回生命啊！为父知道错了，为父知道错了，兰儿。兰儿，救救父亲！我是你亲爹呀，兰儿。兰儿，是他，都是这个毒妇。当年是他听到荣承雪要给你娘治病，跑来跟我通风报信。兰儿，他才是罪魁祸首。兰儿，你同皇上说，把他刺死。对，把他刺死，是他害死的你娘。不是我，兰儿，兰儿，求求你，已经把刀子放在我身上，你不得好死！你不得好死！荣承德，兰儿，不得好死！你去求情啊，兰儿！请他这般对我，让皇上求情啊，兰儿！我是你亲爹啊，兰儿！你兰儿，你不能不把我的死活呀！红墙内外，多少女子困于无情枷锁，看似施害者，实则亦为世道所困。张月瑶、荣泽烟之侣，不过是被这世道扭曲的可怜人罢了。但愿有朝一日，闺阁中人能挣脱之物，凭己之能，立身一世，不必仰人鼻息，亦能活出朗朗乾坤。
乃人术，关乎万民康健，为普济苍生，革新医道，特准太医院改制，设悲田院以及困厄。即日起，不论男女，但有岐黄之术，皆可报名。女子也能学医了，还能当医官了。听说啊，这是咱们大梁第1位女医官荣泽兰为我们争取来的。太好了，好了，好了！我希望，我用银针刺破的不只是偏见的枷锁，更是为天下女子一心开一扇门。希望往后的世间，银针不分男女，人数只问苍生。